佳节将至，新春新喜，我们欢聚一堂，载歌载舞，挥别旧岁，喜迎新春，共同畅想美好未来。借此机会，我谨代表个人，向我们家毛毛和所有关心支持我捏脚事业发展的各级领导和各界朋友，致以最诚挚的问候。衷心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新年快乐，身体健康，阖家欢乐，万事如意。